一出戏剧的成功呢，最直接的影响莫过于演员的爆红。这两三年来呢，其实大陆剧非常的受到欢迎，而且呢越拍越多，也越拍越夯。今天要来聊聊这两岸呢，也知名度非常高的一些男主角们、女主角们。 也要欢迎三位来宾，欢迎我们资深媒体人麦若愚麦大哥。郭靖好，大家好。你好，也欢迎我们的陆剧达人李毅。耶，大家好。也欢迎我们的本台娱乐记者怡文。郭靖好，大家好。三位好，先请三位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为什么最近这几年来陆剧这么的受到欢迎，以及他们的转变。OK， 我觉得大陆剧哦，现在制作成本越来越大，然后呢类型越来越多，是啊，然后卡司也很坚强。你看那些大明星全部回笼来演陆剧，这个情形就跟美剧一样，大家现在觉得美剧很多好看的美剧不输给好莱坞电影，对，那同样的好看的陆剧让大家追剧呢，也可能会忘记进电影院了，每天要追剧，像我最近追剧追得很辛苦啊，今年《人民的名义》啊，《白鹿原》啊，哇，那一下子几十集，对，我觉得陆剧的集数都非常长，对呀，所以我觉得他们现在陆剧已经跟美剧的标志是一样的强了，真的，而且我真的觉得他们的剧本现在非常的多元，对，就是可能有古装的，然后有仙侠的，然后有现代啊，对，就是它可以迎合各个年龄层的口味，所以我觉得会有非常多的选择。而且陆剧它原本就是根据很多都是小说改编，像网络小说或者是知名小说，那其实这些在网络上其实就本来就有一定的粉丝族群在，然后加上他们找来演的都是一些大咖，所以我觉得本来就有基本盘。那因为这个故事本来就是在网络上看就对他有一些遐想，你怎么把它变成了实景去拍摄，就吸引更多人来看。所以陆剧就是即使长，但是它节奏快，不会像我们的本土剧就很拖拉。对，所以其实又让你真的是一追再追，就觉得哦 ，tempo 很快，一直要看下去。而且我们以前讲说古装剧他们有那种摄影棚跟影城哦，对，现在连时装剧也是哦，像我看《欢乐颂》有没有？他们那个大楼里面电梯啊，还有那个长廊那些的，我本来以为是实景去拍的，后来别人跟我讲，他们现在时装剧都有一个整个棚，特地帮你弄的跟真的一样的这个比例，然后建造那些。景，让你进去拍了，对啊，你就以为真的在一个大楼里面，其实真的是在摄影棚里面拍的。他们真的资金很雄厚，因为像以前的三国啊，对，他们就是整个好几公顷的地，然后盖什么曹操的家，盖刘备的家，对，就是整个，然后还有河道、水道、船啊，对，那你就会觉得真的好夸张哦。我最近在看2000版的那个《红楼梦》，新版《红楼梦》，整个大观园，哇，那个在中影的那个怀柔数字片场搭的景。太壮观了，那整个大观园里面每个什么潇湘苑、怡红园啊什么的，哇，潇湘整个好漂亮，好壮观，小细节也都很精致，所以大家都是目不转睛。那近期有没有三位就是很推荐的那个陆剧要跟大家说一下？我们要来揭晓一下，对不对？好不好？好，我跟大家讲，其实啊，陆剧一起揭晓吗？一起揭晓，一起揭晓啊！来，来哦，先揭晓再解释，是不是？一二三，哎呦，我们一样，两位真的吗？所以你们要配对是不是？配对成功。这是前年的剧，对不对？其实已经是前年了，都不是很新的了。但是坦白讲，这真是一个经典的剧。是啊，之前我觉得《甄嬛传》是够经典的。那但是《琅琊榜》它也是另外一个经典。主要这个经典很特别，它是男性的权谋啊，这种戏其实大家比较少看到。对啊，你说我们宫斗剧、后宫剧，女生争奇夺艳多了，但男性的权谋，而且胡歌跟这个王凯里面梅长苏跟靖王，那个荡气回肠的那些。权谋啊，真的是，我觉得，而剧本精彩，剧本非常棒啊，那剧本很棒。真的，我人生没有看过那种同一部剧看过两次，《琅琊榜》就看两，你看两次，对，因为总共中间有很多细节，它总共好像50几集，对，因为中间有很多细节是你会忽略的，所以你是等于。看完之后，你再回去，你才想说，哦，原来他这里要这样做，他这里要这样讲，是这个原因，有原因的。二刷三刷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看到它里面的细节。对，然后因为它就是男女老少的感情都有在里面，所以各个年龄层都会很投入。对，可是我觉得长得帅也是很重要，超帅的。我很讶异李毅那么喜欢，因为他这个戏来讲，女生应该我一开始认为不是女生看的剧，因为我本人是喜欢有一点历史和权谋在里面的，所以对于这个戏，我一开始看的时候我会有点看不懂，然后我觉得他是越来越有味道，对，他慢慢那个浮现出来就是那个斗争的关系，而且他除了就是斗争之外，他有情爱，然后那个感情的纠葛，我真的觉得我给他100分。
分满分，因为我周边也很多朋友都有看《琅琊榜》，对，是，对，感觉就是大家如果还没有看的朋友们，可以赶快再回去来看一下。但它虽然是前年的，如果是近年的话，我要推一个还蛮新的，就是《司马懿之军师联盟》，对，好长，因为它很新，然后它是李晨演的，这个剧很多好评，对，因为。一般我们熟知的三国故事可能是比较偏向刘备那边的，然后他就是完全就是在演就是曹操那边，然后司马懿怎么崛起，然后他就拍得很巨细靡遗，而且也是大咖，就是那个对吴秀波，然后刘涛，还有那个张钧甯，哇，那卡斯，卡斯，然后剧本也好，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去看一下。好哎，这个很新，应该今年的，今年的。我也看到一部很新的，就是《战斗吧阿布》。哦，真是呢，最近在热播的，对，它在八月才播的。对，那最主要的原因呢，它会比较夯，是因为呢，它这个女主角呢是外星人来着，跟那个《来自星星的你》一样，她穿越到了唐朝这个大时代。可是她穿越到这个时代呢，她完全就不知道说，哦，天哪，外星人来到这个中国的年代到底要怎么样来生活？所以他光是从走路啊，光是如何就是使用生活用品开始学起。他甚至呢，为了就想要回到他的那个年代，然后去你知道接闪电，就修帕等于以为可以穿越，结果他一个修帕点把自己烧成黑炭，所以他就被封为说现在是两分钟就有一个笑点的一个网络剧，就是他不烧脑，然后就觉得说。电视剧、网络剧、电视剧这样子，然后就说不烧脑，可以让人家觉得很开心，很轻松的看完。对，轻松的看完。男女主角是谁呢？男女主角一个是郑业成，一个是安月熙，其实他们都是非常新的人。对，但是就是我觉得有时候剧情更重要了。对对，有时候你可能不认识他们，但是因为就是太好笑了，所以你就是爱上他们这样。对。而且我觉得陆剧近几年，像以前我很喜欢看仙侠片，然后以前他们的那个特效做的，就是你会觉得好像有点假。可近几年。做的特效，你会觉得很厉害，做的很好哎，对，所以这也是我就是比较喜欢陆剧的原因。